刘佩元的英文秘籍啊，《伊索寓言学英文》第十七集啊，这一篇长一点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伊索寓言》我们这边看那么多集啊，是快二十集啊，有的长有的短啊，当故事有的简单难一点啊，然后有的写的难一点，有的很简单啊，因为不同人写嘛啊，不同人写，因为这个《伊索寓言》嘛，然后翻译成各种语言版本啊，最后当然我们看的是英文啊，英文不是一个人写啊，就大家翻译啊，所以像这一篇长一点，然后用的字难一点啊。我们先念一遍 The Odd and the Grasshopper The Outer Ways Takes to Sleep During the Day 啊，这边一个句子红色，一个句子蓝色比较清楚，然后动词都标出来是绿色的词，有时候一个句子可能有两个以上动词啊。 Then after sundown When the rosy light fades from the sky and the shadows rise slowly through the wood. Out she comes, roughly and blinking from the old hollow tree. Now a weird ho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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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o echoes through the quiet wood, and she begins her hound for the bugs and beetles, frogs and mice she likes so well to eat.Now there was a certain old aunt who had become very cross and hard to please as she grew older, especially if anything disturbed her daily slumbers. One warm summer afternoon as she dozed away in her den in the old oak tree, a grasshopper nearby began a joyous but very raspy song. Up popped the old owl's head from the opening in the treeThat served for both for door and for window. Get away from here, sir, she said to the grasshopper. Have you no manners? You should at least respect my age and leave me to sleep in quiet. But the grasshopper answered saucily that he had as much right to his place in the sun as the odd had to a place in the old oak. Then his struck up a louder and still more rasping tune. The wise old owl knew quite well that it would be no good to argue with the grasshopper, nor with anybody else for the matter. Besides, her eyes were not sharp enough by day to permit her to punish the grasshopper as it deserved.So she laid aside old hard words and spoke very kindly to him. Well, sir, she said, if I must stay awake, I'm going to settle right down to enjoy your singing. Now that I think of it, I have a wonderful wife here. Send me for Olympus, which I'm told Apollo drinks before he sings to the high gods. Please come up and taste this delicious drink with me.I knew it would make you seem like Apollo himself. The foolish grasshopper was taken in by the owl's flattering words. Up he jumped to the owl's den, but as soon as he was near enough, so the old owl could see him clearly, she pounced upon him and ate him up. Flattery is not a proof of true admiration. Do not let flattery throw you off your guard againstThe enemy. 我们看意思啊。Ob 就是 the ob 这个字不念 o 了，猫头鹰啊，它这个字是 o， 可是它音是念 ob。猫头鹰跟蚱蜢啊，这猫头鹰啊，永远是 take a sleep 睡觉啊，在白天猫头鹰晚上活动，白天睡觉，然后在这个。三段就是夕阳啊，夕阳西下以后啊 ，rosy 像是这个玫瑰般的这个光线啊，这个黄昏了啊 ，face 啊，从这个天上啊，就是慢慢黄昏了啊，这个光线啊慢慢这个消失掉。那 shadows 啊就是阴影嘛，也到了黄昏到晚上已经开始有阴影啊，这个慢慢升起来啊，从这个树木上升起来。
然后呢，这个就是夕阳黄昏啦，这个猫头鹰要起床啦。Ruffling 本来是很弄皱啊，啊弄皱，但是另外一个意思啊，比较少见就是鸟啊，这个把它羽毛整理整理，我要起来活动啦，把羽毛伸一伸啊，这个抖一抖啊，这个意思。啊 ，blinking 啊，就眼睛一张一亮，就表示要睡醒啦 啊，这个叫我们睡醒会啊，四肢伸一伸啦、啊，两手两只脚伸一伸啦、啊，把羽毛整理整理啊，眼睛一眨一眨了，起来了。从这个一个老的这个 hollow 中空的一个树啊，那个树很多中空的鸟才可以藏在里面啊，在里面生活。然后这时候它这个很奇怪的、啊、那个这个猫头鹰的呼呼呼呼呼，哦，这种声音啊 ，echoes 引起就是的回音啊，起了回音啊，经过这个很安静的树嘛，树当很安静没声音嘛。然后为什么这两个动词用连接词 and？可以变两个动词啊，然后他开始他的 hunt 啊，起床啊，肚子饿啊，我们起床，哎，小孩说，妈咪，我要吃早餐啦，啊，我吃早餐啦，妈咪就把你弄早餐吃啊，煎蛋、火腿肉啊，柳橙汁，啊，动物没办法，要靠自己啊，所以他准备手力啊，准备去吃东西，吃这个 bugs 啊，小虫子，啊，这 beetle 也是金龟子啊，还有喜欢吃小一点的青蛙，还有小一点老鼠都可以吃啊，他喜欢吃。Now that 就是 now there 这时候那有啊 ，there was 就是有一个特别的一个啊，老的猫头鹰啊，有一只老的猫头鹰啊，它变成 very cross 本来是越过动词啊，可以当形容词，就是很难搞的，脾气不好，就是 you're so cross 啊，你很难搞啊，这个字比较少见啊，所以这篇整篇呢用的字稍微难一点啊 ，hard 就很困难的去取悦，就这个很难搞。啊，然后当他变得越来越有年纪以后，啊，尤其是啊，如果任何人 disturbing 就打扰到他这个白天的 slumber， 这个也是比较难，就是文言文的，英文有文言文，中文有文言文，英文也是啊，就是一般的，有些英文字啊，就是用口语的啊，有些是书写的啊，有些文言文这是比较文言，睡觉啊，这点 sleeping 睡觉啊，比较难一点的字，那一个是很温暖的夏天的下午啊。当他丢失位啊，这帮他打瞌睡啊啊，在他的巢穴电巢穴啊，这个老的、啊、那个那哦就橡树啊，然后在那打瞌睡睡觉啊，一直蚱蜢啊，你在附近 nearby 是副词啊，在附近蚱蜢开始一个很高兴 joyce 高兴，但是那个在唱歌，但是很刺耳啊，蚱蜢的声音就是很刺耳啊 ，raspy 你看这个字也难一点，很刺耳的声音，很刮噪声音。啊 ，pop 就跳起来了，这个 pop 就跳起来了，啊，像 popcorn 也是跳起来了，爆米花在这个啊，不管是啊微波炉啊，或者是电影院里面，它有个机器啊，跳起来啊，爆米花就跳起来，爆出来嘛，叫爆米花嘛，爆跳如雷嘛，爆出来，哇，这个头啊，这个猫头鹰的头就探出来了，爆头出来，啊，从这个树的这个中空处啊，这个探头出来，突然头。爆出来就马上就意思升得很快的意思啊，啊，就这个树的中空地方就当做他家里面他的这个门啊，跟窗一样啊。Get away from here 啊！他就叫那个帐篷啊，滚开滚开，离开离开、啊！你怎么一点礼貌都没有啊 ？You should be at least 你至少 at least 至少应该尊重我的老人家，我在睡觉啊，年纪啊，然后那边，然后让我这个继续睡，很安静的睡觉。但这个蚱蜢啊，他回答，稍稍你看又难一点啊，就这个字比较少见，难一点就是很傲慢的是稍稍灵，傲慢的回答啊，不爽的回答啊，就说我有这个权利啊，他就是 right 啊，权利啊，在这个 in the sun 啊，在这那时候还天还没黑嘛啊。那猫头鹰在睡觉啊，这个在这个光天化日之下啊，我一样跟你一样，我有这个权利在这边唱歌啊，啊，就像啊，你也是一样有权利在这边，我们各有权利啊，你怎么说我吵你啊，说我态度不好啊，我有权利在这边啊，这边又不是你开的。Then he strike up louder, strike up 你看又难一点，就是他继续啊 ，strike 本来是打击的意思啊，这边也不是打击啊，就是继续唱歌的意思啊，然后甚至更聒噪 ，rasping 啊，更聒噪。那、啊、这个猫头鹰还蛮聪明啊，这个聪明的老猫头鹰啊，他就知道，他马上就心领神会，知道啊，快的话就非常就等于 much 一样，他非常清楚啊，这没有用了，就继续跟他吵架，就 argue 着吵架着，
啊，辩论啊，吵架啊，谈这个啊，讲道理啊，没有用啊，跟这个蚱蜢继续讲道理没用啊，因为人家已经讲了嘛，啊，我有权利在这边了，所以这个公说公理，婆说婆理，多说无益啊。另外就是也不是啊，啊，就是任何人啊去跟他去讲也没用啊。Besides 啊，另外而且呢，这个他的眼睛啊，这个猫头鹰的眼睛啊，那 sharp 啊，不是很锐利的啊，在白天因为他是夜里动物嘛，夜里看得清楚，白天反而看不清楚。所以他这个时候，因为那时候还是白天啦、啊，就是他眼睛不好啊，白天视力不好，晚上才好，所以白天的时候没有办法让他 permit 让他去 punish 处罚啊，处罚啊，处罚这个蚱蜢啊，啊，就是他应得的处罚，因为我看都看不清楚，你在哪都搞不清楚啊，所以 let aside 就放在一边了 啊，就是他就把所有的语言放在一边了、啊，然后本来是想骂他啊，这时候觉得骂没有用，然后就是改弦易辙。啊，多说无益啊！我来骗你吧，就是讲一些甜言蜜语，看了就是很温馨的话啊，改弦易辙。完事儿，他变冷客气了啊。如果你在那边唱歌，我也睡不着觉，我要保持清醒的话，那我这样子啊 ，settle right down， 对，就那我干脆 settle down， 就是就是我就安静下来啊，安居乐业啊，我就安静下来去听欣赏你美妙的歌声吧。啊 ，now that I think of， 其实我现在想到了。我一个很这个好酒啊，我这边有好酒啊，啊是就是奥林匹斯就是那个希腊神话就是神住的山呐、啊，奥林帕斯山，所以后来奥林匹克运动从这个字过来的，啊这是神呐、啊，神给我的酒啊啊 ，which 就是这个酒的意思啊，啊这个 I'm told 就是说听说啊是 Apollo 太阳神呐、啊，就是宙斯的这个儿子啊，就战神太阳神阿波罗。啊，他喝的啊，在他这个唱歌给众神听的之前，他先喝这个酒啊，声音会特别好啊。Please come 啊，这个小蚱蜢兄弟啊，你就上来吧，然后 taste 啊，你就尝一下这个美好的酒啊，跟我一起欣赏。有两个动词，因为用 and 中间 and 连接。I know you want make， 我知道你这喝了酒以后就可以跟那个阿波罗唱的一样好啊。然后这个笨蛋啊，这个蚱蜢被骗了啊，他就 take in 啊 ，was taken in 啊，就被带上来啊，就到了不 take in 就是本来是带进去啊 ，take in， 那这边当然不是带上去啊，就是上当了啊，被骗了啊，所以有些字啊，你不要光是看它字面意思，要它有弦外之音，看上下文啊，就被这个猫头鹰的 flattering 就是很谄媚、很奉承的话啊骗了。啊、被他的话带进来了啊，被骗了，然后他就跳上去啊，蚱蜢很会跳啊，跳到这个猫头鹰的巢穴里，电就巢穴啊，猛兽的巢穴是电啊，就动物栖息地方就叫电，但是说呢，就是一当啊，他这个靠近了 near enough 啊，然后他跳上去吧，然后就很靠近这个猫头鹰啊。这是猫头鹰，因为很近嘛，就可以很清楚看到它。啊 ，pounce， 你看有哪一点叫飞扑过去啊？扑过去，啊，扑过去，扑向这个，因为蚱蜢已经跳上去嘛，跳到它旁边嘛，猫头鹰就看得清楚，跳去，猛扑啊，然后把它吃掉了，嘿，中计啦，嘛，跟你讲道理你不听啊，用骗的啊，骗你骗过来，就把你吃掉了啊，吃掉以后就不会唱歌了，我就可以继续睡觉了。它的弦外之音就是说啊，它的真正的意思叫 flattery， 就是奉承啊，谄媚啊，献媚啊。It's not proof 啊，不是一个证据啊，不是一个 true admiration 啊，不是一个真正 admiration， 就是爱慕啊，羡慕啊，啊，就好听的话啊，不是这个献媚啊，不是他真的很尊敬你啊，真的对你好。不要让这个 flattery， 不要让这个谄媚的话 throw you off， 就是丢掉啊。throw 本来是丢嘛啊，这边加 away 也可以，加 off 也可以，所以有时候它这个副词啊，可以这个替代啊，就不要因此而抛弃你的防御心理啊，去对抗你的敌人啊，就是啊，这个谄媚的话就是不能听啊，不代表他真的喜欢你啊，也不要让这些你听到奉承的话以后，你就这个丧失防卫，对你敌人丧失防卫心理啊，意思就是说忠言逆耳。良药苦口啊，
然后也就是说啊，这个奉承的话不能听啊，所以我们有的时候啊，在这个上班啊，或者交朋友啊，或者在任何情况之下，有时候就是有些人讲话就很好听，好听；有些人讲话不那么好听，有时候好听不一定好啊，有时候人家讲话不好听不一定不好啊。啊，像谁讲话最不难？父母讲话最难听啊！哎，你这个妈的臭小孩，这个毛小孩，你看又不洗澡，又不念功课，一天到晚都是坏话。小时候爸爸妈妈，你问什么一天都骂我，他是为你好啊，然后他是你的父母啊，他跟你很亲近啊，他不会一天到晚跟你讲甜言蜜语啊。啊，有时谁最会讲甜蜜语？金光党，骗子！哎呀，大哥啊，我看你这个很有亲切感啊。我一看到你我就喜欢你啊，好朋友啊，然后搞了半天嘛，骗你的钱啊，骗你的什么事情啊，所以这是一个人生的经验啊。所以这个伊索寓言很多是用小故事啊，讲一些人生的经验或人生的一些道理啊，就说甜言蜜语你不要去信他啊，就比如说你上班以后啊，你旁边的同事有人就是老是对你很奉承，讲什么啊？有人讲话比较实际啊，我们宁愿选择那个讲话比较实际啊。当然，他如果习惯就讲好听的话，他本人也很好，他对你也很好，那当然例外了，当然也可以。所以我们很多事情要分辨啊。所以，比如说这个，大家对老板、高级主管啊，对我有用的，我的甜言蜜语啊。他不是真喜欢你啊，他是因为你是我老板嘛，我想奉承你嘛啊，都所以常常我们讲好听的话，很多人就是有一个目的，有一个目的啊，所以甜言蜜语有的时候他是有目的啊，然后他讲话没那么好听，因为他对你无所求嘛，那反而是比较真的啊，是这个意思啊。我有15个 YouTube 频道啊，麻烦15个啊都按订阅，不要只按一个啊，15个都按订阅啊。这一集讲到这里。